呀，拾得草药，就当自己真会救人了。你倒是叫他诈尸起来，我看看呢。你看，一起来了。这，放心，他不是诈尸。这怎么可能呢？大哥，没有想到你和大嫂竟然是盼着我醒不过来的。哪里呀，我当然是希望阿姨你能够早日醒来呀。至于这些，都是你嫂子跟弟妹之间的误会啊。大花，你别闹了，快走吧。可是你不嫌丢人？我都嫌。张大花，按照昨日所约定的，你确实没什么可说了，回家吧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还想说什么？既然你这么不甘心让萧逸白住这地皮，那么你说呗，这地皮我们买的话要多少钱？30两白银。张大花，你少狮子大开口。按字据，我在就可以白住，指不定我活到百来岁以后的事情还不知怎么说呢，何必花钱买？卖就卖，佛看佛面看僧面，看在小叔的面上，我也不要你们贵。里长知道村里地皮的价格。按你家这大院大概是15两银子，这具体的等我有空来详细测量过再说。就15两，你们愿意买就给钱。可以啊，回头有钱了我还给你。那你什么时候能还上钱？铁是需要100年吧，我可等不起。最多1个月了。那可以，里长你立字据给我们。字据3份，双方是各一份，作证人的里长手里也只有一份。嗯，在我离开村子之前，我会多留一些东西给他们，这个院子就是其中之一。没必要。有必要啊，作为一个母亲，我决定离开就已经是欠了他们了，这是我唯一能够补偿他们的。你果真不是李云生。话落他走出去。大猪蹄子是什么意思？